教授每天都要往女孩嘴里塞满珍珠，再让她字正腔圆地朗诵。可女孩刚一开口，汤圆大的珠子就滑进了胃里。I swallowed one. Oh, it doesn't matter. I got plenty more. Open your mouth. One. 谁能想到这场毫无人性的教学，却只是源于两个老男人的打赌。他们要让这个社会底层的女孩脱胎换骨，成为一个名媛。这是奥黛丽·赫本的经典作之一。窈窕淑女，她一改往日优雅的公主形象，成了个灰头土脸的贫民窟卖花女。伊丽莎不仅衣衫褴褛，还总是冒着粗鄙的话。一场大雨将她与这些上流社会的人困在一起。而身为语言学教授的希金斯自然受不了女孩糟糕的口音，认为她就是在侮辱正宗的伦敦英语，而自己有办法让她变得更好。到时候什么体面的工作她都可以随便选，根本不会像现在一样狼狈。 I could pass you off as the Queen of Sheba. How, you don't believe that, Captain? 一旁的上校也不相信教授能做到，于是他们打了个赌，在6个月时间里，让她成为令所有人羡慕的贵族女孩。作为赌注，上校将包下教授实验的所有费用，两人一拍即合定下赌约。而伊丽莎自然不愿错过这个改变命运的机会。然而常年待在贫民窟里的她，已经很久没有洗过澡了。来到教授家的第一件事，就是让女仆们给她从头到脚刷个干干净净。伊丽莎哪见过这样的阵仗，像只被强行洗澡的猫一样，1万个不乐意碰水。浴室里发出杀猪般的惨叫。此时的教授还没有意识到，这个改造的过程将会让他多么的头疼。上校认为，既然自己参与了这个事，就必须得对其负责。他提醒教授不能有任何想占便宜的想法。而在希金斯观察到的婚姻里，女人总是为了一些小事而争吵，他对此非常的讨厌。 And I find the moment that I make friends with a woman, I become selfish and tyrannical. 因为没遇到过让他喜欢的女人，所以教授坚持孤独终生的想法，绝不让女人和婚姻干扰到自己原本的生活。教授一心只想改造好卖花女，而读准原因是练习英语的基础。伊丽莎被绑在凳子上，大声朗读着这几个字母，但教授定下一个严格的要求，只有线条画成直线，伊丽莎才能够吃饭。连管家都认为他太过严苛，说女孩昨天一整天都没有进食。然而这时家里却来了个不速之客，原来是那个从不关心伊丽莎的父亲。他听说了女儿跟2个绅士走了，以为自己攀上了高枝，于是想来讨要一笔丰厚的彩礼。可他刚一开口，就遭到了教授的拒绝。 I'm glad to see you have a spark of family feeling left. She's in there. Just take her away. 老头满脸疑惑，做了一晚的发财梦瞬间破灭，1分钱彩礼没要到，自己还得往里搭。他可不愿意把女儿带回去，于是死皮赖脸的跟着教授，表示只要5英镑的酒钱，他就再也不会来打扰伊丽莎。希金斯只需要花一点小钱，就能帮助女孩脱离这个混蛋父亲的魔爪，于是便答应了对方的要求。老头的意愿达成，想着赶紧去酒馆整两口，可出门却正好撞了个满怀。经过一番仔细的端详，他才认出眼前就是女儿。 It's Eliza. Well, I never thought she'd clean up so good looking. 伊丽莎一眼就看出父亲没安好心，但老头还是端起一副威严的架子，嘱咐教授他要是不听话或者闯下祸端，就放心大胆的抽他。 Get Eliza. 好不容易把老头打发走了，念了3天元音的伊丽莎又不干了。 A-E-I-O-U. 他觉得这太过枯燥，能不能换点有意思的方法？希金斯想了许多的点子，无论是教学与音乐相结合，还是往嘴巴里塞满珠子。训练了不少的日子后，他的进步却始终微乎其微。于是教授又搞了台设备，只要发出哈气音，就能让火苗高高窜起。伊丽莎对这个玩意儿很感兴趣，很快就让她深陷其中。可没过多久，她就被一旁的镜子吸引了注意，手中的纸也被火焰点燃，差点让教授的房子遭了殃。希金斯感到非常的头疼，他从未遇到过这么难教的学生，而伊丽莎也是同样的难受，每天从早练到半夜，她的情绪接近崩溃。或许是否极泰来，伊丽莎发自内心的抱怨，发音竟出奇的标准。 I think she's got it. I think she's got it. 伊丽莎的训练初见成效，隔天他们便迫不及待地带着女孩参加贵族云集的赛马聚会。她拉着母亲想要展示自己的指导成果。 How kind of you to let me come. Delighted, my dear. Howdy do. How do you do? 伊丽莎用标准的伦敦口音与在场的上流人士们相互交流，甚至还引起了富家子弟的兴趣，主动靠近与女孩聊天。她伪装得很不错，没有任何一个人看出破绽。等到赛马比赛开始，在场众人都优雅地观看，唯独伊丽莎被飞驰的骏马勾起了激动的心情。 粗鄙的语言惊呆了所有人，之前的一切伪装全都功亏一篑。教授和上校尴尬地寻找地缝。散场时，母亲拉着希金斯劝告，让他放弃这个愚蠢的赌约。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即使把女孩包装成了皇家贵族，她本质上还是贫民窟的卖花女。回去的伊丽莎十分自责，都是因为控制不住激动的心，才搞砸了这一切。看着女孩如此难受，
上校提出毁掉这个毒约，让教授终止这场改造。这本身就是一件错误的事。以前他只需要拥有简单的快乐，就会感到无比的幸福，但却因为他们二人被带到了上流社会中，剥夺了本该属于他的快乐。教授也来回踱步，思考着该不该就此放弃。就在这时，那个对伊丽莎产生好感的富家子弟找了过来。女孩当众出糗的行为不但没有让他反感，反而弗雷迪还感受到了伊丽莎真实的一面。于是他带着鲜花想要表达爱意，可是心情糟糕的女孩并不想见任何人。弗雷迪也没有执意打扰，留下鲜花独自离去。得知自己还有人喜欢，伊丽莎也找回了自信心，她还是想要继续改变，于是更加努力地配合教授练习，无论是口音还是礼仪。又经过了2个月的时间，终于到了皇家大使馆舞会的日子。伊丽莎身着一袭白礼服惊艳亮相，款款走下阶梯的身姿也与真正的公主一般无二，加上满身珠宝的加持，即便是平日里严肃死板的教授，看了也是满心的欢喜。他们一起来到女王的舞会，准备迎接最后的考验。这里有着欧洲各国而来的贵族，只要这次没有被人发现，他们的实验就圆满的完成了。可教授却遇到了一个巨大的威胁，自己最出色的语言学徒弟也在此。他深得教授的真传，只要听见对方说一个词，就能判断是哪里的口音。 No imposter can escape my detection. Professor Karpati, the Greek ambassador. 看到徒弟有着完全不逊色于教授的能力，上校十分担心会被揭穿，嘱咐教授的母亲紧盯着那个卷毛，只要他一靠近伊丽莎，他们几人立马上去干扰。而女孩格外受人欢迎，不免引起了一些贵妇的嫉妒，特意叫来徒弟，让他一定要弄清楚对方的身份。好在女王恰巧此时登场，为女孩暂时化解了危机。伊丽莎的优雅吸引了所有的人，连女王也忍不住夸赞。Charming, quite charming. 得到了女王的认可，教授心里十分的得意。更意想不到的是，王子也盛情邀他共舞一曲，为整个舞会开场。这也让教授完全放下了担忧，高兴地与伊丽莎翩翩起舞。徒弟想要与女孩交流，他也不再阻拦，甚至主动为其提供机会。这举动让母亲与上校紧张起来。经过一支舞的交流时间，徒弟推断出了结果，让在场的夫人们震惊不已。很快，消息传遍了人群，大家都知道了女孩名副其实的贵族身份。教授瞬间发自肺腑的大笑。6个月时间，让底层女孩脱胎换骨，她的改造成功了。上校也对教授佩服的五体投地。虽然他们已经取消了赌约，但是他仍愿意兑现当初的赌注。家里上上下下都在为教授庆祝，唯独角落里的伊丽莎独自闷闷不乐。等人都散去后，她终于无法掩饰心底的悲伤，撕心裂肺地痛哭起来。因为教授的改造实验已经结束，她没有理由再留在这里。但6个月的朝夕相处，让伊丽莎心底产生了对希金斯的依赖和爱。她现在不能接受没有对方的生活。 I realized you were going away. You might marry, you know. You see, Eliza, all men are not confirmed old bachelors like me and the Colonel. 希金斯建议他找个爱人结婚，这番话让伊丽莎心底非常难过。她不愿意活成一个物品，失去价值后就只有被抛弃的命运。她渴望得到教授的关心和爱，可是独身惯了的希金斯并不理解对方的感情，两人大吵一架后闹得不欢而散。伊丽莎收拾好东西，连夜离开这个伤心地。可刚出门就遇到了弗雷迪。自从那天起，弗雷迪便一直梦到他，希望能再度和他相遇，当面向他示爱。可是伊丽莎心底仍放不下教授，拒绝了弗雷迪的告白。她时隔半年，再次回到了卖花的街头，可曾经的熟人们都已认不出她原本的身份。伊丽莎彻底沦为了一个孤独的人，无法再融入曾经生活的地方。直到天亮，教授他们终于发现伊丽莎不见了，上校打遍电话也没问出她的踪迹。希金斯只好着急地出门寻找。然而此时的女孩正在希金斯母亲这儿，控诉着她昨晚无情的行为。等到午后，找寻无果的教授想要找母亲倾诉心中的郁闷，却正好撞见了伊丽莎。可两人一见面，希金斯又端起了架子，用命令的口吻让她回去。伊丽莎感受不到对方的真诚，她虽然是公认的窈窕淑女，但在希金斯眼里还是一个受他摆布的卖花女。伊丽莎也深知他们的地位悬殊，也不再奢求能得到爱情，但希望能像朋友一般相处中有一些尊重和关心。可教授的态度依旧冰冷傲慢，他明明也想让对方回去，却始终不愿放低他那高贵的姿态，死要面子的说自己对所有人都一样，他可以去找别人寻求特殊对待，自己绝对不会拦着。伊丽莎彻底对他失望了，生气地说自己要去嫁给弗雷迪。她能感受到对方发自内心的爱。 Goodbye, Professor Higgins. You shall not be seeing me again. 伊丽莎终于下定决心，选择彻底的离开希金斯，二人就此分道扬镳。可回去的路上，希金斯越想越后悔。真正失去伊丽莎的时候，他才意识到，在一天天的相处中，自己也离不开对方了。与伊丽莎每天的对话，早已融入了他的生活习惯中，包括他的一颦一笑，也在脑海中挥之不去。希金斯看着对方的训练设备，心里控制不住的哀伤。听着留声机里两人的谈话，他的思绪也被拉回到过往的每一个瞬间。恍惚之中，伊丽莎又回到了这里，以与白天截然不同的态度
与教授打招呼，他一脸害羞地回应对方。影片至此结束。最后这看似圆满的结局，其实并不真实。我更愿意相信这是教授的幻想。而伊丽莎已经成为了自我价值觉醒的窈窕淑女，去了更加广阔的天地，寻找属于自己的幸福去了。窈窕淑女打破了灰姑娘的童话框架，证明真正的优雅源自内心的独立与尊严，而非外在的标签。正如萧伯纳在原著《卖花女》中强调的，伊丽莎的觉醒不是成为皮格马利翁的雕像，而是成为她自己。